哦，啾啾哦，对，啾咪啾咪哦，嗯，因为他生性比较害羞吧，然后因为我们认识很久了，他也知道他，因为我们真的就像姐，因为亲真的还蛮怪的，所以就没有，就是因为我们私下就本身就很爱闹啊，然后就觉得他这次当我嘉宾，我就觉得他已经给我一个很大的面子。我们到了一个训练场去练习的时候，要跳下去的时候，那个因为那个心理障碍已经恐惧，他已经超出了我的恐惧的点，所以你可能从这样的高度跳下来你觉得 OK， 但是当你真的觉得这个高度你看下去的时候，你会觉得哇，这个我会怕的，然后就会一直想我到底要怎么跳不会受伤，因为它下面不是水，它不像跳海那样不会痛，但是它下面还是必须还是有一些危险的东西，因为你不知道你下去的落地的点，你的脚会不会脚踝会扭到啊等等之类的，而且教练，因为教练也有说，如果你今天一下去你的脖子没有出力的话，它会这样甩，那你甩的话，你可能这边就会受伤，就好像坐云霄飞车，你坐云霄飞车不是都会有那个工作人员告诉你们说要注意那个事项吗？就是脖子要靠住那个，对对对对对对对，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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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还可以，就是就对，就是会这样，所以我们练了很久，然后才克服那个恐惧，然后因为当你在舞台上面要彩排的时候，那个过程也是一样，很紧张，要跳。可是当音乐一下的时候，你真的不行不跳。而且那时候还有放干冰，你根本看不到下面有什么东西，所以那个时候真的还蛮紧张的。当空中飞人会紧张？啊，那个就很安全了，因为他那个因为是从英国来的 team 嘛，然后他我在里面可以随意的360度转圈，我也可以后空翻。但是他担心的原因是因为每一次的方向都不一样，他怕我翻回来的时候我的方向可能已经不太对，可能已经在的那个钢索那边，他怕会有危险，所以他都说尽量不要翻，因为你不是飞直线，因为你要一直这样乱飞乱飞。我觉得我可以在小巨蛋这样做这样一个表演，我觉得可以让观众感谢到那个我们的诚意，我很开心。真的，我现在笑啊，看下面我都看不到我这两块肉。然后我本来的麦克风本来这样夹在这边会堵到那个肉，然后我今天都没有碰到它，我就觉得我真的瘦了很多。然后昨天洗澡的时候，我就一站在那个体重机就快67，我就觉得很开心。然后工作人员一直叫我维持，我说很难。师妹姐我也很开心，她来到现场。我觉得因为我看了她演唱会之后，我就真的是发自内心的爱上她，因为她很可爱，我觉得非常的可爱，而且很漂亮。我喜欢是肉肉的。到底有没有卡到？到底有没有卡到？你 touch me， 有卡得紧紧的，不舒服，就是被勒着的，救命啊！这感觉。我想说，今天最后一场，好像特别的感性。当然一定会，因为准备那么久，你当然会有很多想要表达的东西啊。那你当然也有，我觉得我第一个哭的原因是因为我原本以为我第四场我的声音是 OK 的，可是我在唱那个抒情歌的时候，我突然间就烧下那个声音就出现了，就一个 PC， 我当下就觉得我很生气，我自己怎么会让我在第四场没有给我一个完美的 ending， 所以我又是一个很坚持自己的表演一定要满分的人，所以我就自己决定说我要再重唱一次。我觉得这也是代表我对于舞台的尊重，然后对于我的歌的表现，我希望可以让观众可以看到我很认真的表现出我在唱慢歌的时候，因为大家都会觉得唱跳歌手是不会唱歌的嘛。那但是我觉得我不能让大家有这种想法，因为你在国外，你所有的颁奖典礼都是快歌，你不觉得吗？颁奖典礼所有得奖的人都是快歌的歌手上来，可是，在我们亚洲可能就比较少，所以我想要打破这个大家的观念，跳唱歌手不是不会唱歌，只是因为他的身份是唱跳歌手。唱跳歌手，我还没说完，对不起。唱跳歌手，你该不都剪掉吧？剪掉我就不说了。因为唱跳歌手呢，他真的比较累，因为比较累的原因是因为他不能喘，
他要一直跳，一边唱，而且我真的是唱现场的，我不是骗钱的。有，我听得出来。听得出来。所以我觉得唱跳歌手真的是最厉害的，我很佩服所有唱跳歌手的你们一下。那玩歌舞极限有没有佩服自己啊？我超佩服自己的，超佩服。我们华人歌手是真的很拼实力的去做很多的表演，所以大家要支持华人的音乐。我接下来挑战睡觉48小时。好，谢谢。